强壮吗？孟子回答说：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此之谓大丈。淫迷惑，移改变，屈屈服。孟子说，君子坚持心中的正义，即使是荣华富贵摆在眼前，也绝不会被迷惑；即使身在贫穷低贱的处境中，也绝不会改变自己的志向；即使你用武力威胁他，他也绝不会屈服。这就是顶天立地的男子汉大丈夫。在孟子看来，坚持心中的正义才是大丈夫所为。古人都说伴君如伴虎，君王就如同老虎一样可怕，陪伴他们左右就得小心翼翼。有着大丈夫气节的孟子，却敢以身试险，在众多老虎面前雄辩高超，甚至直言不讳指出他们的过错。孟子梁惠王下记载，孟子不远千里来到魏国，希望梁惠王能够实行仁政，爱护百姓。梁惠王却一心只想富国强兵。孟子就问梁惠王了：用木棒杀人和用刀杀人有区别吗？梁惠王说：没有区别。孟子又问：用刀杀人和用苛刻的统治害人有区别吗？梁惠王说：也没有。于是孟子挺身说道：国君的厨房里摆满了肥美的肉，马棚里关着大举壮实的马，而他的老百姓呢，却都饥肠辘辘，野外还堆着饿死的尸体。君王使国家富强，却令百姓受苦，这就如同率领着野兽来吃人，又哪里算得上是一个称职的国君呢？孟子骂梁惠王的所作所为，简直是率兽食人，何其大胆啊！然而还有更大胆的呢。孟子梁惠王下记载，孟子劝齐宣王实行仁政，齐宣王却拿各种借口推脱，我这不行，那不行的。孟子便问道：如果大王您有一个臣子，把妻子和儿女托付给他的朋友来照顾，自己到楚国去办事情，等他回来的时候呢，他的妻子儿女却在挨饿受冻，对待这样的朋友该怎么办呢？齐宣王说：和他绝交。孟子又问：如果您的大臣管理不好自己的下属，那又该怎么办呢？齐宣王说：撤他的职。孟子接着问：如果一个国君把国家治理得很糟糕，那又该怎么办呢？王顾左右而言他，顾环顾。齐宣王环顾左右的人，赶紧把话题转移到别的事情上去了。孟子逼得齐宣王顾左右而言他，并一股明显的指出，一个国君如果治理不好国家，老百姓就可以把这个国君推翻。你看孟子说话多么不客气！为了捍卫仁义，丝毫不肯顺从诸侯，当然没有人重用他做官了。有个学生就去问他：您为何不能委屈自己一下，按照诸侯的心意去辅佐他们称霸呢？孟子回答说：这么做不过是为了求索利益而已，见利忘义的事情，我怎么做得出来？何止不能见利忘义？孟子说：鱼我所欲也，熊掌亦我所欲也，二者不可得兼，舍鱼而取熊掌者也。生亦我所欲也，义亦我所欲也，二者不可得兼，舍生而取义者也。美味的鱼是我想要的，美味的熊掌也是我想吃的。当鱼和熊掌只能选一样的时候，我当然要舍弃廉价的鱼，而选更珍贵的熊掌。生命是我想要的，大义也是我想要的。当生命和大义只能选一样时，我宁可舍弃生命，也要坚持心中的大义。人人都珍爱生命，孟子却能舍生取义，不愧是一个顶天立地的大丈夫。好了，这一讲就先说到这儿，快去答题抢金币吧。好。